今天是年初三，我跟妹妹拜拜完，然后在养元佛堂吃完素菜之后，我们骑摩托车骑了半小时，来到石碇千岛湖。这里景色宜人啊，那我们正在这个观景台。这边游客很多，因为路很小，山路很小，可是很塞。还好我们骑摩托车没什么问题，不受影响。